谢谢。好，我们请荒山亮老师讲评。哇，今天再一次听到两位的表演哦，真的充满感动啊！就是因为现在已经不是比赛了，所以所有的心房都放下来的时候，在另外一个角度去欣赏你们唱歌，那真的是一个很大的享受。好，咱较早有一个歌厅秀嘛，吼，就这人为着要看要听歌星唱歌，哦，会买这个秀的票进去看。然后现在有这个演唱会，对吧？然后中间有一段时间有这个民歌餐厅，对不对？为了听人家唱歌，所以花点钱是应该的，对吧？大家讲是不是？没事啦，我们这个表演不值钱吗？没有啦，对不对？老师，我们没有提供牛排。啊，是这样吗？好啦，那就少50块啦，少50块哈。牛排的本钱差不多这样而已。好，那今天这个两位的这个真的很棒哎。啊，森梅其实也比以前更活泼，然后这个台风也更棒。那乔安，我觉得今天这个编曲特别适合你哦，很有气质哦。那你也把这个阿毛老师这个很棒的编曲，真的唱出他的很棒的味道出来，谢谢，太好了，谢谢阿毛老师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讲评。我觉得要一直讲优点也不是办法，我来讲一下缺点。哎，人钱已经提出来，你不要讲弄你。因为有时候就是另外一个角度去刺激他们，也许大家才愿意说，因为我都被人家批评那么惨，可以拿钱出来，有一点同情的感觉。对哦，对哦，可能哦。我真的觉得说刚才送花太可惜了，那些没有用。就是我们刚讲好拿到一朵，你们看过一过去唱歌的时候就这样唱啊，人家抱一下，这样子啊，不是很好吗？再多一个动作，对不对？拿香水喷得香香的，不是更有勾引人的感觉？哎，哦，对吧？你这样很累。然后乔安呢？我觉得你唱这个歌真的是有卖点，而且你遵守了你自己的原则，就是你没有其他优点。我要笑吗？不然你告诉我，现场这样拿钱出来，要不是靠优点，不知道靠什么，要靠一种冲动。可是我觉得你让人家从你内心里面去感受你那个冲动是有效果的。你看我讲有没有道理？好，讲完了。也讲评论就拍回答，拍回答哈。因为艺术是讲，咱拿出来唱歌，咱头毛爱吹哦。是爱做时髦诶，桑、哦，不是，这是一个辛苦爱秀哦，胖胖对啊，哦，因为这是滚爱情哦，浪浪没有，我没有这样讲。我的意思是说，现场有现场吸引人那的法则嘛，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在电商闻不到味道啊，哦，现场不是多一个公司。有，我懂了，就像刚刚森美有下去发花给大家，它就是一个方法。有拿到花的举手，我看一下，欸，有没有？哦，咱一律5000，哈，一律5000。啊，咱吼上尾啊，较省。啊，阮头先讲好啊。啊，阮做会计的嘛，会使。自己在家里早上手工。哎呦，手工的6000，拍摄哈，我那个全新做诶。对啦，要提哦，免收，没付啊。好，谢谢两位，谢谢两位，谢谢。哎呦，两位红人榜的歌后了哈。好，那么。今天他们的通告费就看各位啦，好不好？真的是靠今天啊。好，请各位哈门不准打开哈。好，只要你觉得他们值得更多的这个鼓励，对他们来讲真的是很正面了。对的，对的，对的。而且立即，没错。